我们的钻石有可能并不是只镶嵌在我们的石头里面，它也可能镶嵌在我们的土壤里面。这时候呢，如果它是镶嵌在我们土壤里面的钻石，它的一个制作提取方法就不一样了。享受游戏，热爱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孟轩，欢迎的孟轩呢。假如 MC 是科学的第三期，那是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把我们的第三期给等来了。那如果你想孟轩更新的更快的话，请素质三连，点赞超过5000，我们就立马更新下一期。好的，那假如 MC 变得科学，会有哪些奇妙的反应呢？跟着我一起来看看吧。在真实 MC 中，如果我们用桶去取水的话，水并不是一格一格消失的，而是一层一层消失的。在真实 MC 中，如果我们拿我们的电锯去锯我们的木船的话，是可以被一分为二的。大家看，就这种感觉。如果我们的木船上有乘客怎么办？我们有乘客也没有关系，依然是可以拿我们的电锯向木船一分为二的，因为它是实体的方块，是可以完完全全把它们分割开来的。在真实 MC 中，我们的史蒂夫的手是有手指的，而且我们如果抓下方块，它会在我们的手中间。如果要放出方块呢，也是这么一个放手的一个动作，是不是特别的真实呢？在真实 MC 中，如果我们用我们的打火石点燃 TNT， 被炸部分并不会像原版 MC 一样方块消失殆尽，而是会向被炸部分的方块炸散至四周，被炸开的方块呢也会随机的落到四周的一个某处位置进行个固定。在真实 MC 中，我们在建筑房屋的一个框架的时候，我们如果侧面堆积方块达到一定的数量，是不能进行一个堆叠的，必须要建出一个承梁柱才能进行下一步的房屋框架的位置。在真实 MC 中，我们可以利用3个面包摆置一斜排，得到一个法式长棍面包。这个法式长棍面包到我们手上以后，如果我们进行一个啃食的话，我们将会手上留下一个3/4的一个法式长棍面包，再啃就只会留下一半的面包了。如果我们既有面包又有奶酪的话，我们可以先让面包放出来，再放置奶酪放上去，就可以得到一个沾上奶酪的面包。在真实 MC 中，我们的钻石有可能并不是只镶嵌在我们的石头里面，它也可能镶嵌在我们的土壤里面。这时候呢，如果它是镶嵌在我们土壤里面的钻石，它的一个制作提取方法就不一样了。而泥土中的钻石，我们就不能用熔炉进行一个烧制，而是用我们的堆肥桶把钻石集聚在一起，然后再来掏出我们泥土中的钻石。本期假如 MC 是科学的就到此结束。如果你有关于物理科学 MC 方面好玩的点子，可以私信投稿发给我，说不定下期就有你投出来的创意。那么点赞超过5000，我们就立马更新下期，我们就下期再见吧，拜。